不用你管，我重新给你抱上。来，我说了不用你管。你干嘛？你有时间关心我干什么？你怎么不去关心你的停军哥哥去啊？冯天意，你不会吃醋了吧？你是不是以为我喜欢你啊？被捧到天上摔下来的感觉特别痛吧？ 我告诉你，我最大的乐趣就是看着你痛苦。